钩藤配薄荷治咳嗽咽痒，嗓子痒痒咳嗽效果特别好。在这儿呢，我也给大家说一个故事。说这个故事呢，我想表达一个大的名医的胸怀，他的这种谦虚好学。有一个老太太住在中医研究院，跟我的老师住在一个院子里边，找我的老师去治咳嗽，老师就给开了个方子。开了一个方子呢，这个老太太呢就到药店去抓药去了。抓药呢，到那儿就碰到了一个熟人。这种熟人说：“你干嘛来了？”说：“我咳嗽，我到这儿来抓药来了。”哦，谁给你看的呀？这个老太太就说：“祝老给我看的。”说：“哦，那你咳嗽几天了？”说：“我咳嗽2、3天了。”你咳嗽嗓子痒痒吗？说：“痒痒啊。”嗨，你别抓朱大夫这药了，你就买2毛钱的药，那时候药还很便宜。买1毛钱钩藤，买1毛钱薄荷，回家你煮煮，你喝试试看管不管用。结果老太太一想，这药这么简单，这药还便宜，就买了1毛钱钩藤，1毛钱薄荷，拿回家了以后就煮水就喝，喝了咳嗽就减轻了。结果老太太呢又买1毛钱钩藤，1毛钱薄荷，2天咳嗽全好了。这老太太人很好，过了几天就见着我的老师了，说您那咳嗽好吗？说好了。说祝老啊，我跟您说呀，好是好啊，我说话您可别生气啊，不是吃您这药咳嗽好的，就把这故事讲出来了。老太太是好心，没有恶意。我的老师就说1毛钱钩藤，1毛钱薄荷，大概是多少呢？在当时差不多在15克左右，但15克呢，这个药呢就这个体量就有点大。后来我的老师在治咳嗽、外感咳嗽的时候，经常加钩藤薄荷，加上疗效就提高。那我们现在在感冒初期，有点咳嗽了，但也没发烧，就是有点感冒。告诉给大家，不用吃药，钩藤薄荷按现在说，各5到10克泡水喝，很多人咳嗽好了，感冒也好。